基斯坦的天然气取暖费用比较贵，导致白沙瓦当地平民大多以煤炭取暖。为了能让当地人都能用上经济且耐用的取暖设备，这家小作坊居然手搓出了手托取暖炉。这款取暖炉不仅外观高端大气，还兼具取暖与烹饪的实用功能，无疑是寒冬里的必备神器。师傅首先在铁皮上标记出所需的尺寸线，随后他手持大剪刀沿着标记线慢慢裁剪，动作娴熟而利落。接着，一位年近80的老师傅登场了。他凭借多年积累的丰富经验，将裁剪好的铁皮加工成6边形。尽管岁月在他身上留下了痕迹，但他手中的技艺却依旧精湛，火候掌握得恰到好处。这些6边形的铁片随后被送入剪边机，转眼间就变成了圆形。完成初步的形状处理后，这些圆形铁片又被送往冲压机。在冲压机的强大压力下，铁片被冲压成了封盘。封盘的作用至关重要，它能够引导燃烧时产生的气流，从而提升取暖炉的取暖效果。与此同时，在车间的另一侧，师傅正忙碌地制作发热管材料。他通常选用高性能的合金钢网，这种材料能够承受极高的温度，同时导热性能也十分出色。师傅使用点焊机将钢网与支架牢固地焊接在一起，制成发热网罩。这个发热网罩不仅能够集中燃气火焰，还能让热量的传递更加高效。发热网制作完成后，师傅又转向了风门的组装工作。他再次使用点焊机将钢丝手柄焊接在冲压成型的风门上，这样老八就可以轻松地调整风门的开合，从而精准地控制底座炉架火焰的大小。接着，师傅将底座固定支架进行焊接，这个支架用于安装点火开关和炉罩。虽然这个过程看似简单，但对精确度和牢固性有着极高的要求，以确保后续使用中不会出现松动或脱落的情况。焊接完成后，师傅会耐心地对底座进行清理。他用抹布仔细地擦去表面的油污和残留物，为后续的处理做好充分的准备。随后，底座进入了外观处理环节。为了让底座更加美观且耐用，这里采用了喷漆工艺。首先使用静电喷涂设备，将涂料均匀地喷涂在底座表面。在静电的作用下，涂料紧密地吸附在底座上，形成一层细腻的涂层。然后，这些底座被送入高温烤箱进行烘烤。在高温的作用下，涂料迅速融化并固化，最终在底座表面形成一层坚硬而致密的保护涂层。这层涂层不仅美观大气，还大幅提升了底座的耐磨性。当所有配件都制作完成后，师傅开始进行最后的组装工作。先将炉头与发热网罩组装在一起，通过连接支架将两者牢牢固定。接下来是安装燃气控制组件这一关键环节，师傅们专注地进行内部管道的连接，仔细检查每一个接口，确保完全紧密无误。随后是炉架的安装，让其具有良好的支撑性能。这一切都需要师傅们耐心与默契的配合，哪怕是最小的部件也必须严丝合缝。当所有配件都逐一安装完成后，师傅将煤气管插入进气口，打开点火开关，开始对取暖炉进行点火和燃烧测试。在燃烧过程中，他会仔细观察火焰的状态，确认是否有漏气或其他异常情况的发生。这款取暖炉凭借2000卢比的亲民价格，成为了当地人家中不可或缺的冬天伴侣。那么大家觉得这家